避震漏油，车子当然开起来会摇晃不定。来接这台宾士的 SLK 200，那它原先是我们检查它的右前避震器已经漏油，但是车主他原本是想要更换国外知名大品牌避震器，但因为要等2个月，非常的久，后来选择 BR 的避震器。BC Racing BR 避震器，相信这个品牌大家应该是耳熟能详。他们家避震器主要就是30段阻尼可调，以及高低都可做调整。不只可选购我们家的 BC Racing 避震器的品牌，当然也有代理大厂牌的品牌，可以供您做选择。只要来我们家更换避震器，底盘周边一定会帮你去做检查。像这台宾士，它就是在我们拆避震器的时候，发现它的铁套已经都破裂了。我们一并也是建议车主去做更换。不多说，我们就把它上车吧。如果你有任何的维修保养、底盘改装需求，可以加我们车工保修的 LINE，我们会一一帮您做回复。我是小叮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